跟我斗，还嫩点儿。哎！秋水，你干什么？你谋杀亲夫？对不起，我刚刚听到外面有动静，我以为是歹人，所以我才……歹人，我看歹人没把我杀了，你先把我卡杀了。对不起，相公，我眼瞎，我没用，我今后肯定还会带给你更多的麻烦，要不你还是休了我吧。秋水啊，你眼睛不好，这个就别玩了。秋水，我从来没嫌过你麻烦。秋水，你眼睛不好，我先扶你起来。我在这儿没钱没势，又没武功，估计也活不过几集。等我走了，你也就自由了，根本就用不着修你那么麻烦。他在说什么啊？听不懂，他怎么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像是换了个人似的。